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台南对热市场林内就开始推动智慧城市，对1807年开始，甲台湾临港智慧实验室做初步合作。为了更进一步合作，市府嘛选伫22号上午，伫安平高背台湾临港智慧实验室来签约。前行政院长赖清德嘛出席见证。这个计划对安平空拍开始，未来嘛将运用伫交通、建筑、甲农业等的方面，有助于台南市黄市长对整个城市擘画所必须要推动的都市设计好比你要盖一个摩天轮，不必再搭飞机，你看这个就可以了，哪个地方适合你要盖一个你的证件哪样一个建设，你也不必到处去看，你大概找杜博士的团队，跟你做一个简报，或是这个研讨会赵青会这里可以把整个景给你看，你就知道说我应该盖在哪里比较好。那甚至于整个台南市你这样看过一遍之后，你就知道说哪一些地方要改善的，哪一些地方还要加强的，哪一些地方要划为保留区，不可以再动了。整体的都市计划尽在这个黄市长的掌握当中。我们从台南安平开始建置这个立体这个各种高度以及各种角度的视角来看来这个能够了解这个城市。那我觉得其实这部分能够充分应用到警政，充分运用到农政，充分运用到交通观光的这个部分。我觉得这只是初期而已。将来随着 AI 的整个学习的轨迹以及无人机的技术更加成熟，那将来运用跟想象空间是无远弗届的。所以我们觉得其实很乐于台南这个文化古都迈出第一步，能够对于城市治理、对于观光服务、对于市民的生活品质的提升有很大的注意。讲到这摆合作案，嘛，互台湾临港智慧实验室的创办人杜义正非常肯定，台南市是真好的合作单位。未来嘛，将伫台南设立办公室，帮助台南伫临港智慧更进一步迈进。我们台湾能够这些实验室也愿意，就是说，我们因为有这么好的合作，有这么好的数据，有这么好的资料，还有我们有这么好的合作伙伴在台南。所以我们愿意在台南成立一个我们人工智慧实验室的办公室。那这个部分，你也知道，就是说成立一个人工智慧的实验室的办公室，它是需要很大的 commitment， 就是说你是要有很好的资料，你要有很好的人才，你要有很好的场域支持，那你要有很好的研究机构在这边。那所以台南市刚好有这个条件，那我们在这边落地生根。那我也希望就是说，以台南市智慧城市，我们今天已经做到全世界第一个无人机360的影像资料库，我们也要做到一个全世界第一个360度照护好我们台南市民的人工智慧中心。这项合作计划是响应中央小国大战略临港智慧发展的重要政策，整合国内相关的资源，完成无人无人机临港智慧空拍影像的大数据平台，并且启动智慧城市应用的无限可能。台南新闻古博义采访报道。台南市先进运输系统的优先路网，伫民国106年就纳入精尖计划。而且行政院嘛，伫107年的12月核定第一期的南线可行性研究。市府为了争取纳入精尖第二期的特别预算，需要办理1.16亿的垫付。对此，议会临时会上午邀集市府交通甲财主单位召开先进运输的专案报告，包括第一期的南线对大桥到大东路的综合规划。绿线并是营区到安平地方法院的可行性研究规划，甲第一期的南线延伸
和红线的可行性研究等，蓝绿红3条路线对研究、规划、设计到施工，大约就需要10多天的时间。对路网的规划加市府的配合款等，引发侪议员的不满。台北现在最高时速是38.5，板南线最慢是小南门24，那高雄来讲是平均时速是36到38。那实际上从安平港站到台南机场站总共8.6公里，你开车20分钟可以到啊。那你所谓的3大优势，第一优势连接双港，你要连接安平港跟台南空港，它的优势在什么地方？我看不出来。台南市的人口，叫咱的工商发达，叫咱桥乌岛的便利性，坐公车便利性之下，老实讲，国民党认为这世纪豪赌。我唔是反对捷运。这个当时要开3条，恁包括土地开发的成本，我这所以讲清楚哦，恁主管到底有包括伫内底无？就你整个规划初步的规划里面，这3条捷运经过了多少个站别？那这些站别，他们是不是有充分的停车场，可以让我开车去，我骑摩托车去，我骑脚踏车去，我有停车场可以让我使用？但我们就我们看到的整个，比如说走西门路，或是走那个比较闹区、人口集中的地方，基本上要取得停车场，并没有那么容易。其中针对绿线的部分，因为经过市区，进前嘛引发西门路、嘉新公路的民众陈情，因此嘛有议员要求市府一定要做好规划加沟通。总共有9位里长，还有我们220位每一户一个代表的一个联署反对我们成功路跟西门路要来建造我们的捷运，原因就是因为我们20米的道路完全是不足的一个情形。反对捷运盖在西门路沿线的居民向台南市议会陈情。你可不可以改的？对，这部分我们会要改去哪里啊？有人，我们现在就是大家有声音你又改请问一直改？对，这部分我们会在第一个会在充分沟通，然后如果说大家都觉得说西门路确实不适合走这一条那个先进运输系统的话，事实上我们会有一些替选方案的，所以我们就是再改，然后再改，然后沿线的民众又抗议，不是再改，就是说希望议会给我们这一笔预算，我们才能够有一些那个往下进行的一个作业的能量。对此，交通局长林延成表示，目前争取的拢是3条路线的可行性研究加规划费用，因为先进的运输系统是咱市的重要计划，整个建设经费过100亿，因此需要上千万的规划加研究费用，希望议会会用同意来垫付。台南新闻林根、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市12年的国教免试入学制度。因为体适能占总分的10%，多年来备受批评，甚至传出有学生为了拼体适能的满分，前后考了18届。对此，议员柯丽丽下午就要求市府教育局召开记者会。议员认为，国教的免试入学，伫台南区的设计，无应该沦为体育班的入学考试。伊批评体适能的比较根本就是在虐童，建议市府应该将多元的表现成绩移读体适能。我实在看得心里面很难受，我真的不敢相信，一个复兴国中从13岁的孩子，13岁，他从13岁开始，总共体适能测了18次，跑了树人医护管理学校，跑了云林的西螺国中，再到中华医师科技大学，到永仁高中，最后才拿到了分数。他比赛呢南征北讨，我觉得这个不是在让孩子做比适能的比较，根本就是在虐童。对此，市府教育局长陈成辉表示，为了让整个比试会用更加公平、合理加优先。将透过委员会来讨论，不过确定在108年度已经是未付。那么的确在整个比序的这一个规划上面，是不是可以更友善？那有一些可能过去一直执行到现在，那么可能还可以调整的一个部分。我想刚刚先讲了，我们今年会做一个调整，
那因为它的一个比序方式是透过一个委员会，所以我们会把我们初步的一些构想、大家的反应，基本上提到那个委员会去做讨论。那先想的是，现在的讨论恐怕就要尽早去公布，因为尽早去公布，让家长让考生也可以因应整个一个未来。可是今年来讲，也就是108学年度，应该是来不及，因为我们这个是一个他已经准备是要提出申请的，我们一改变可能会产生一些既得也就是说原来有他的一个权利的部分会有一些改变。可是国2来讲，他们才是上学期，接下来才刚下学期的开始，所以他如果为新的制度来做准备，应该是还来得及。除了体适能的占比加比序以外，另外议员嘛认为，会考的成绩分 A、B、C 3级的计分无公平，以及107年教育会考的国文为例，虽然对 A 加到 A 加加大约占19%，不过伫 B 加到 B 加加的64%当中 ，B 和 B 加甲 B 加加就阁占32%。因此，议员建议应该伫个 B 加和 B 加加加分1级，如此嘛会降低会考成绩的降分比例。台南新闻林根张伟忠采访报道。一透早就徛伫咧通往着南科上班路线的十字路口，民进党台南市立委补选的候选人郭国文满面笑容，而且诚恳的向过路民众一一来拜票。陪同伊的也阁有前行政院长赖清德，两个人亲切向来往往的上班民众拍招呼、握手致意，就是希望用一步一脚印的方式，踏实的甲民众近距离接触。来得到选民的支持甲认同。今仔透早，我是用上届接地气的方式来争取选民的认同，透过接地气来累积人气，透过累积人气呢，补充这届选战的元气啦那么，我伫这届过程当中呢，我拢是走基层。过去民进党的选法拢是用上基层的方式去寻求选民的认同，徛路口就是阮传统的模式之一。所以，而我嘛透过徛路口的方式，要拜托咱所有乡亲，伫3月16号，立法委员的补选来3厅支持郭国文，这件非常的关键。这毋是个人的选战，这嘛毋是政党的一个选战，这是台湾本土路线选择的一个选战。那这一场选举，因为补选是在台南，本来是黄伟哲委员的席次，那当选市长之后呢，这个立委一定要重新补选。那如果说我们有办法选出一个年轻有为的政治工作者郭国文有中央的经验，也有地方服务的基础，有理想有抱负，他不仅仅可以照顾农渔民，也可以推动工商的发展，对台南非常非常重要。那特别是如果民进党有办法在赢得席次的话，民进党有办法重新站起来，捍卫台湾的民主这个意义也非常重大所以我今天一大早7点钟就站在十字路口，陪同的郭国文，诚恳拜托我们所有的乡亲能够全力支持郭国文。由于补选台南市淡这阵民进党排着袂当输的压力，所以赖清德特别早起来甲郭国文联手拜票，积极要来争取到选民的认同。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你总以为你和男生一样，他工作你也上班，你洗衣服他换灯泡，他教孩子数学你教注音。但有一件事不一样，50岁以上更年期妇女罹患心血管疾病症状和男性不同，若出现恶心、手麻、呼吸不顺、背痛等症状，请尽速就医检查。国民健康署关心您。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飞读 book》台南爱读册。多补充饮水。你看这边有一位，就是你看，这是少盐少糖的代表。
而那边那个大哥，哎呀，你这个是多油多糖的这个代表。拄摕了卡本，就马上上台演出，唔惊镜头，而且讲话真认真的玩卡，为将拢丰富的生活体验。对上8人当中被选调，将传了中北时段乐活专台。为了让玩卡更加了解家己担任的角色甲任务，制作团队特别安排部分课程。根本不认识的状况之下，你这个人本身能不能散发出一种莫名的亲切感、莫名的亲和力？这就是我的感。对团康、导游分享以及节目制作等内容，期待玩卡会让甲团员生出完全无同的感动。今天这个培训非常充实。第一个，很认真的认识了每一个团员的专长。那第二个部分，讲师的部分讲的是每一个人确实你需要当一个合格的领队导游的话你是必须要有的技能。如果说你没有这个技能的话，你不能成为一个很优秀的一个导演。感谢高光会、东升、中嘉给我这个机会。我是活到老学到老。那么今天在这个课堂上也学了不少，也了解电视制作，或者让我们能够活到老学到老的表现。那么今天收获满满。今天收获非常大，因为我从小就很喜欢演戏很喜欢上台很喜欢分享可是我今天得到最大的心得，其实就是说其实表达的方式比表达的内容更重要。经过就是昨天我们的整个决选的培训，就是有选出15位素人的爷奶。那为了让他们就是有互相默契的熟练呢，所以我们今天安排了一整天的培训。那让他们在镜头前呢可以表现得比较自然，那懂得主持人的工作内容是什么。这台这群玩卡将传了中北乐活，透过节目看见台湾的水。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已经过往的国际知名艺术家胡宏树，伊伫1998年将用心创作的艺术品有捐赠予伊的母校成功大学。伫咧胡宏树艺术家2015年过往以后，伫咧家属的同意之下，将有这件作品的著作权无任何代价捐赠予成功大学。校方嘛开始规划，并用了真侪档的时间。总算完成了这个悬差不多3层楼，位伫成功大学新大楼生物科技南方广场这件美丽艺术作品，这嘛是成功大学校园内公共艺术的新代表。透过胡教授的这个作品，在这里做了一个非常标记性的耸立其实提醒我们很多学习的空间。我自己以后也会常常在这个地方想起这是很多创作者的心情，也是创作者想要留给我们继续去学习跟感动的这个意义那我其实也有自己的心得这里有很多这个线条，某种程度做另外一个连结的话，其实是无数的8那今年也是成大的米寿88年的校庆所以在很多自己的心得来看，是太奇妙的因缘我也很谢谢，有许多感动。这座艺术品是由着成功大学建筑系教授依照着已经过身的国际知名艺术家胡宏树的经典作品有按照比例放大，而且也特别讲究着结构的稳固性，让伊会当对抗地动。同时有这件艺术作品嘛，象征着生命展开，未来将会成为成大学生追求知识的精神指标。台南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位伫西门路的饭店业者，为了协助会客维持正常的会议质量，过去10个档内拢会举办关会上参观活动。今年第1场的关会活动嘛，伫22号上午盛大登场。一透早饭店门口就来了500多人踊跃参加。这摆饭店员工嘛，伫总经理严信义的带领，共同参与关会，希望透过这款的活动，帮助社会上需要宴会患者。
为了配合呢，我们捐血中心有血荒，那最近28年假也要到了，所以呢，我们就在大义励志呢，每一年活动里呢，都会把捐血活动成为一个主轴。那今天是开春的第一次捐血活动，那一大早呢，大概5点以前就已经有非常多热情的民众呢来排队。那现阶段呢，已经大概排差不多500位了。我们会发出400位的号码牌，从9点开始。那只要有热心参与的民众呢，我们250cc 就可以捐赠一个池上米，还有我们的餐券。假设呢，大家有再加赠，能够再捐到500cc 呢，我们还会再加送一个英式下午茶券。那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把捐血的一个活动养成一个习惯，每一次固定的3-4个月呢，就想到要把你的血呢能够捐出来。那也希望大义励志这个抛砖引玉的活动能够吸引更多热血的民众来参与。我们就是配合严总经理的宣导，然后大家一起可以习惯，然后那个踊跃的参加捐血的活动。身体很健康，真的很健康。然后就是也是配合总经理的一些宣导，然后大家一起来就是捐血，然后做爱心这样。今年迈入第13届关怀活动，当年落来培养出这定期的关怀人，但为了鼓励更较侪民众参与，这也是第一摆关怀民众去加上下午茶餐券，期待带动社上更较侪民众共同来关怀做公益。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真侪人感冒的时阵，为伫那后两边的便条线会产生着发炎的症状。这个时阵，若是食药啊治疗，也是一直无法度将发炎的症状治疗好的话，医师就建议，这个时阵就要动手术，将便条线整个去除，来舒缓着然后痛痛的状况。二扁条线它呈现一个比较长期的一个慢性化的发炎，有可能是反反复复，有可能是一年一发炎了好几次，有时候甚至到6-7次。那在这种情况下，一般的处理，如果说真的一般情况下如果说没有立刻需要手术的话，就是可以考虑吃药，或者是例如说抗生素、杀菌的止痛药。那另外，那开刀的话，一般的手术方式就是可以把那个两侧的扁桃腺都做切除。那手术的方式当然包括使用的手术器械，其实有很多种甚至有的是可以有一些自费的项目。那其实不管是用哪一种手术，那最重要就是要完整的将两侧的二扁桃腺，然后整个都拿起来，那以后才不会有残留啦，才不会再产生发炎的这种现象。医师嘛提醒，因为扁条线的切除手术需要全身窟窿麻醉，并且手术完也必须要有一段时间避免着剧烈运动，嘛袂当大声讲话，甚至爱食流质的食物，所以患者一定要谨慎评估以后才做决定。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